OK，我们这样手抽五架嘛，哈。哎，话说我跟你们说，真的，这个游戏玩法真的不错哎，它有点像是那种守城的那种感觉。等一下哦。哎，我有点想讲它的礼包哎，怎么办呢、啊？因为它以前有改过名字吧，就它以前是对啊，所以我想说礼包也顺便一下。有礼包吗？礼包怎么不见了啊？这个吗？啊，这个应该不是。那怎么办？那怎么办？哎，他没有礼包哎。哦哇，是不是有流传这么好笑啊？怎么办呢？我们昨天讲手抽五架嘛。好了，我自己讲别的。这就研究越来越强。我们自己讲一下，我们先讲 OP 角好了，不然讲那些直角也没什么感觉。先搞 OP 角公公以后啊，哈哈，所以他有无国畏国，Oh my god！我要尖叫了，我天，他貂蝉好正哦，晋王元姬司马昭法正 啊，有特殊的、哦、啊，先来一个刘备好了啦，我生气了，来刘备，刘备好帅啊！好了，我要干嘛？所以武将能一升到四级是吗？那就有了。占领十二城池，拥有12位武将。好，占领十二城池吗？啊？真的假的？糟糕了我，我觉得我有点不太行就不知道不会赢了。但是你要先看他们强不强，你知道吗？这里没有武将他是你这三次调过来，运输过去，兵力全部靠过去。啊，前几集不是有教你们这个？前几集有教你们怎么去什么台多啊？前几集有教你们怎么去加速吗？跨界那对战的，再给我一个说明。哦，你看他技能，这个做得很漂亮哦。你看，这个就我觉得这戏这么，我觉得是他这么火红的原因呢、啊。太漂亮了，好美啊！所以我觉得他就是他有他的那个漂亮的地方啊。天之骄子，寒冰，